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观赏我的视频，和阿里贝贝一起来练武功，学习 SOLIDWORKS 3D 绘图技巧，希望看完每集视频后对你有所帮助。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们今天的专题是这个应该算水龙头开关了齁，它三边都有牙齁，然后上面这边有一个开关的一个接头，那我们看一下齁，大概情形是这样子，这中间齁它是一个圆形的一个机构，然后左右两边是六角形螺牙，上面有一个螺牙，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形，但是注意哈，它里面这个地方有隔开哈，隔开。我们详细看它的尺寸哦，看一下，这边是 R46，也就是说这个 R 的弧度是46mm 哦，然后上下沿的距离是60，然后旁边呢它有一个 R5 相切，接下来是 11.5 的距离，它总长度呢是87，然后这边上沿是38，这边宽度呢哈，里面是42.5，外沿是52，中间这个地方是50，然后这个牙是 M45.5， 这边两个牙是 M39 啊 ，PG2 啊，大概是这样子。然后它这个里面的圆哈是48.5，最大范围就是56mm。它里面是36mm。再来我们看一下，它两边都有倒角，30mm是3.5哦，一样。再来中间这个部分它有隔开 L 型的一个隔开，厚度4mm，它的距离呢是48哦，然后这边旁边都有倒角倒圆角 R3， 中间这个地方有凸出来 3mm， 是直径30，然后中间是24，大概尺寸是这么一回事哦。那一样哦，我们将这个图层先把它隐藏起来。这个图形要怎么样画哦？我们重新再绘制一次，给大家参考。一样哦，我们将这个图档先把它隐藏起来，我们重新绘制哈，建立新的档案，零件，确定。一样哈，选择前基准面哈，我们用几何建构线先画一个 x 轴，还有一个 y 轴的几何建构线。我们在这个地方哈，先画一个3.5哈，好，我们选择这个圆心哈，跟这条中线成为空点，然后我们选择这个智慧型尺寸，这边多少？它是 R46。42mm。再来我们一个切线弧，
智慧型尺寸啊，这边5mm。再来啊，我们中间画呀一条直线下来，绕过这这边，然后绕到这边。这边是11.5mm 宽度了哦，然后这个总长87，确定总长87哈，然后。选择这个点跟这条线重合共点，选择这个点跟这个点相互对称，然后我们要选择智慧型尺寸这个地方，线呢选择最小，这边30，好，这个地方啊。56mm，确定好，好，然后我们这个地方画一条中点几何建构线。智慧型尺寸哈，我们从这一点要求3.5mm，好，从这一点拉下来，选择，然后我们选择近色图眼，就是这个。近色这边确定，智慧型尺寸这个地方60度，好，接下来哈，我们近色图眼，我们近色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，近色于中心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修正这不要的地方啊，不要了。好，接下来啊，我们偏移图眼4mm，这里，还有这里，确定。
然后我们再画一条直线拉到这边过来，直线的距离这边是36。好，我们修剪图眼，将不要的地方剪掉。好，这边也剪掉，这边也剪掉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剪掉，这个地方剪掉，整个图形就做出来了。好，一样哈，我们特征旋转，旋转轴呢是当然是这个地方确定，这整个图形它做出来。接下来哈，我们从这里这个面哈，我们先草图绘制。这个地方改成6，我们从这边拉到好，没关系，记得这个地方啊，垂直方式智慧弦尺寸，这边要求是48.5mm。 好，我们特征除料伸展，用环转除料片12mm。 OK， 好，这边完整了。接下来一样啊，近色，近色基准面啊，用右基准面，近色的特征就是主要这个地方。好，那这个部分大概已经完成了。接下来一样，我们用参考几个基准面，第一个参考点就是上基准面，要求38mm， 确定，选择这个基准面，平面草图绘制，会是两个同心圆，第一个外圆尺寸50mm， 内圆尺寸42.5mm。 好，特征生长填料，给定深度，成型到本体就是这个地方，确定。接下来哈，选择这个面草图绘制哈，参考图眼，特征伸展除料38mm， 确定，主要将这个洞把它挖起来。接下来哈，我们这边再加一个草图绘制，参考图眼，再画一个同心圆哈，智慧弦尺寸多少？52mm。好，特征伸展填料。另外一边我们要求是10mm， 确定。好，这个都已经大概完成了。接下来我们给那个圆角1mm， 这个面这条线确定。好，主要的部分我们都做出来了。接下来一个倒角，我们先做出来
一个是 1.25， 这个地方，在另外一个倒角是 1.5， 这个地方还有这个地方。好，接下来哈，我们用全基准面哈，我们用检视显示线架构，主要是这个地方哈，我们要做出一个隔板。主要是这个智慧型尺寸，这边要求48mm， 然后我们画一条中心，中心线哈，就是几何建构线，我们要求这条中点跟这个中点充个共点，这样哦，它才会平均哈。好，我们再来选择这一条线、这一条线、这一条线，都是几何建构线哈。然后我们偏移草图2mm 两个方向，哦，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、这个地方。确定，我们将这个把它补起来。好，好，确定。然后一样，我们生长填料，要各自的哈，成型到本体，本体当然是这边的哈，方向二一样。成型至本体也是一样啊，确定。那这个本体也是这个地方，好，确定。好，看一下啊，它两边都已经好了，我们给一个检视，把它带边凸出来回来。好，这样已经 OK 了。一个圆角3mm， 确定哈，这个地方，还有这个地方，确定。接下来哈，我们用剖面，好，在这个地方。的中心点，智慧型尺寸30mm， Enter， 特征生长3mm， 确定。好，再来倒，不是倒角，圆角3mm， 好，圆角像是这下面这个地方。确定。再来哈，我们从这个地方，我们要挖洞，它里面哈有一个直径是24mm 的智慧型尺寸哈，要求这边是24 ，Enter， 我们就直接把它除掉了啊，生长除掉，这边。加一个43 ，OK， 好，这样这个边都已经出来了哦。好，接下来哈，接下来我们开始要做这个牙形，我们先用参考几何基准面哈，
第一个这边的牙是 M45 1.5、哦、然后这边是39 2.0， 所以我们这边的先把它偏移 1.5，位置选择这个线，参考图片特征曲线螺旋涡卷线、哦、逻辑是 1.5 千四八千 1.5 八千就到12 mm 了、哦、OK、其实角度180度可以。好，那我们就用右基准面草图绘制，正式。那我们这边的话，选择三角形。好，这条线啊，垂直，确定。这条线把它变成几何建构线。智慧型尺寸，因为它是 1.5、哦、所以我们把它要求成 1.5。 再来画一个三点定模、哦、先断中间，再来选择这一点跟这条线贯穿，确定、哦、好，那再来选择扫出除料、哦、轮廓选择这个地方，路径选择这条螺旋涡卷线、哦、好，那这个螺牙这样就做出来了，然后我们将这个把它隐藏掉，接下来一样、哦、我们选择这个面参考几何基准面、哦、2mm 确定，选择这个基平面三草图绘制，选择这条线哈，参考图结合特征螺旋涡卷线哈，这个逻辑改成2，确定，一样也是八千了哈，起始角度180度 ，OK， 选择好，那接下来呢我们选择。上基准面正式，在这个地方一样好，我选择这条线水平放置，再选择这条线几何建构线，智慧型尺寸这个地方选择了2，接下来哈、哦，再选择三点定眼，好，终点跟这条线哈、哦，好，再来选择。这个点跟这条线选择贯穿，这样确定好，接下来我们选择扫出除料，轮廓当然是这个地方了、哦、路径就是这个是螺旋涡卷线，确定好、这个部分它已经做出来了，一样我们将这条隐藏掉，接下来呢
我们这个地方就用复制就好了，但是不能近色哦。近色的话，当然啦，如果说左右挪亚的话，你用近色 OK。但是那如果是全部都是正常的挪亚，右旋的挪亚，你就是要用环状复制排列。那你如果是这边是右挪亚，这边是左挪亚，那你就要用近色。那我们现在还是一样做这个，通通都是右挪亚的。我们选择这个单簧扇复制排列，选择180度。复制排列的特征呢，就是选择这个地方，确定，那它整个这样就完全做出来。这个地方有左右挪亚之分，如果它有要求，一个是左牙，一个是右牙，那你就可以用近色了。那如果通通都是右牙，我们就用环状复制排列。最后我们给它一个金属颜色，用黄铜。好，它整个看起来就是比较亮丽。那如果用成背景有暖色厨房，我们看起来更亮。最后我们检查一下尺寸，显示尺寸特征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87 R46、这边 R5， 然后这边是 11.5。 我们 用透明的它看得清楚。我们用检视，显示这个线价高，对，这样就看得清楚。它里面是怎么样一个情形，我们看一下。这边有一个3mm 的厚度，它平面上去38。好，我们看这边有一个24，42.5。然后这边是48.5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尺寸是36的，在这边。36，这一外是56，大概尺寸都是按照那尺寸做出来的了。所以我们将这个隐藏所有系列型检视，把它显示带变图材。这个是比较复杂，就是在里面这个地方它有隔板。这只是做出它这个本体的部分而已，它上面还有一个把手，还有一个滑门，这个地方还没有画出来。以后有机会的话，整个画出来，就将这个上面这个把手，还有下面这个滑门，包括中间还有螺牙，它可以转开，大概是这么一个情形。好，我们今天这个图档示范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各位观赏。OK， 今天的绘图视频已经结束，希望看完这集视频后对你有所帮助。
在 StudyWorks 3D 绘图技巧上若有任何问题，欢迎来信，我懂的事会尽量回答你，若你有更好的绘图方式也请你告知指教。正所谓教学相长，看得越多学得越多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订阅，点一下赞帮我加油打气，按一下右边的小铃铛，有新的视频就会通知你哦。